大家好，我是林董。今天这一支影片虽然有点突然，可是我真的很想把我的心里话先讲出来。我要在这里给你们讲一声，就是在我这部影片完了过后呢，我会跟我以下讲的那一个人从此各走各的，井水不犯河水。到近期的时候，我才发现跟你这一个人所有做的所有的东西呢，真的是很毁我三观啊！你这个人真的，我不懂怎样去形容你啦，哦。OK， 你真的要好好想想你什么问题了。你要想想为什么曾经跟你合作过的伙伴为什么会离开你，为什么不要跟你继续合作。我起初也不懂是什么原因，可是到最后才发现，我今天会拍这一支影片。第一，你在我们每一个人后面都讲了不同的坏话；第二，你在我女朋友面前做了多少次小人，你自己好好想。每次跟你讲的东西你不要听，到头来发生的时候，你是来讲我们的。我有听讲到，我也看到一些信息了啦。哦，你真的做了一些小人的那些动作，我真的没有想到你真的是一个像做小人的那种动作人。哇啦呢，我简单来讲几个例子啦。每天拍来拍去都是那几个地方，那几个团队跟你讲要创新了，你反回来屌我们。我在跟你讲，观众是要要求看新的东西，新的简介方式，新的 ED 东西，或是你加点 effect 跟你讲很多，你反回来屌我们，很奇怪的嘞。我们大家都是在 YouTube 做创作的嘛，既然我们创作，我们会有一些碰撞，有一些异样，还是有怎样的东西。你表面上是没有什么事情的啦，像很 OK 这样的啦。到头来的时候呢，只要谁的 content 那一个人不在，还是你还没有载到那一个人，还是你载到那个人回家过后，你就跟我们讲他的坏话。我起初觉得很奇怪，为什么你要这样子？可是没有想到身边人每个人都中完招。怎么你这样子来插我们每个人呢？你讲过我什么东西？你自己清楚，你自己明白。我这个影片我放出来就要给他们看到你是一个这样的人。我在私下讲也没有用好的。这一支影片过后，真的是我们会断了所有的联络。剩下其他人呢？他们有救到，我只可以讲有你就没有我，我有我就没有你。还有一个就是我不可以接受了，你自己邀请一些女嘉宾来，我不懂你是有什么想法啦。只要我们只是一个两个辫子讲话，你就不爽。当下我看到你的脸色是有点不对了，可是我就以为啊，周末他不跟你讲话，只跟我讲话，可能你是有这样的想法。可是我没有想到是为什么你要这样子跑去跟我女朋友讲什么我跟女嘉宾很亲密啊，这个那个啊，讲啊，什么懒都没有做到。你就很厉害，就拿那些影片啊先给他看 ，crop 给他看，给他讲，你看林董跟某某某讲话的距离是这样的。Hello， 你讲话你这样子讲话有错咩？我有嘴巴 kiss 啊，嘴巴讲话吗？我有抱住啊讲话吗？我有牵着啊手讲话吗？我有像人家 brother 这样子勾住啊讲话吗？还是我手扎着来讲话？我给你讲到我整个人像在床上面衣服脱光光啊，两个人被盖这样子讲话，我真的不懂你这么做这样子事情，你是有喜欢还是什么？你可以直接跟我们讲了，你懂吗？就是因为你这样的人，才弄到我跟我女朋友之间的感情就开始有点矛盾，就是因为你讲的这些话。可以什么讲，你有本事你把你曾经的 footage 放上来，完完整整的放出来。我到底跟那些你所谓讲那些女嘉宾有多么的亲密，有多么的 close， 你最好是放上来。我跟你讲，你最好是放出来。我真的不往下去讲你好了，不然就是有时候你的车有一些问题要用到我车的时候，女嘉宾都会坐前面，因为在后面不要跟男生有一些碰撞嘛。这么换到来我的车，会被你这个小人之作讲到很像。哇，林董主动要求的，还是怎样的？吃东西啊，要跟他坐讲讲啊，干你哪！你们都已经坐好那个位置了，我要坐哪里？坐隔壁坐啊！哎，那时候 SOB 一坐两个人的，你们两个人坐那，他一坐了，他就一个人坐那边，我要坐哪里？哦，我特地去坐另外一座。你们就觉得，哎，你周末哎坐在一起啊，坐一起要拍影片方便。然后我坐那边，人家又给你讲，你是怎样？我真的很不懂你的想法嘞。然后你那边做什么？偷偷拍小视频啊，献给 Jasmine 啊，跟女孩子讲啊。哇，你真的厉害，做到这样的事情出来，哇啦呢！以前的时候也是啊，有新的人也是你带进来的，然后人家来了，就我们又不讲话不打招呼，又很像很尴尬这样。我嘛不主动讲一下，哎，你好，我是林董啊，然后有讲有笑。这样子咯，你又讲到我主动要去撩人家啊！你跟 Jasmine 讲嘛，你要小心你男朋友这个女嘉宾，她好像有意思要撩，因为她一来说不不不，你讲到这样，妈的，你身为一个最大的，你不会去讲打个招呼，讲啊你好啊什么什么什么，你没有嘞，还要等到我们主动啊讲话，然后聊天这样子，认识朋友，认识新人，不要有一个像你吊给怪男这样子，这么你找我来拍片，你不要跟我讲话，然后你是摆一个白灯这样子的，你要去跟人家讲话吗？你要这样子去讲吗？啊，你好啊，这样子讲话，我不用去讲是谁，你们也知道我在讲是谁，我也不懂他讲什么了，我也知道拍这一支影片，可能你们有什么留言什么想法，我只可以讲那个人。
他 feel 到他自己被讲的话，你真的不爽，你有本事拍上来讲回我。我跟那些女嘉宾很 close 啊，很亲密那种啊，影片啊，你有本事你也放上来给每个人看，我等你。